出汗出的吗？没有，睡进去里面烤的，在那个边上刷一刷就那样湿了。啊，我以为天气太热了，要把那个袜子也给弄湿，才比较好开车。我以后就下班了。就下班了？啊，这是纯电动啊，跟那柴油发动机有啥区别？哪个？这个。那个柴油的。跟以前的那种比吗？以前的好多呀，这个小车一样。跟小车一样了。嗯。这么好开？不是呀，挂档的性别直接就小车那个自动挡一样。啊。在那个地方用，这是倒档，这是空档。就是啊，一键搞定了。啊，起步一，弄一下，直接走就行了。哇，那还挺方便的。比以前的好开多了。以前的好多了。以前我记得是首播吧。刚刚被立行逗得我差点给笑死了，因为这两天太累了，想停下来休息，顺便整理一下自己的思路，看一下跑哪条线路比较好嘛。然后呢，我就跟立行说，我房间找了一圈没有找到心仪的，我想去按个脚算了。现在我就来到了当地的按摩一条龙哦，一整排都是搞按摩的，搞足疗的，挺方便吧。反正我觉得累了的话有时候按一下不是什么坏事。然后他给我来了一句让我很震惊的话，他说，哎呀，我不在你身边，你按摩可以，但是不要搞其他乱七八糟的套餐。把我笑死了。我说不可能的，我不是那种人。再加上呢，你看我停车的地方啊，四周围都是摄像头，这不重要，重要的是按摩一条街旁边就是有一个派出所。我不是那种人啊，不要误会，旁边全部都是做这个行业的。这个是今天晚上要干的饭，挺大的，但只有半只鸡已经到达这个分量了。他们这边默认呢是不送任何的那些什么主食啊、面啊之类都没有，我就自己煮了。就要他送的那些面的话，我其实也不太爱吃面，我还是比较喜欢吃饭多一点。这两天呢，宏基一直在休整跟调整自己的思路吧，到底要走哪一条路线比较好。新疆很大，根本就没有办法一次性的走完。我估计啊，最少需要3到4次来新疆才能把路线基本跑完吧。基本不是全部，全部跑完的话不太可能，2-3年都不可能完全的跑得完。最好是带上丽琴还有小宝他们一起再出来的时候再玩吧。然后我最终呢还是决定跑环国路线，主要分为三条路，一条是228，一条是331国道，一条是 G219， 也就是国道219。这条国道呢相对来说没有完全开放。为什么我这么说呢？因为我已经跑过了，特别是在南段的时候，就是东新然后到西藏的这一段路段呢，困难重重，特别是现在加上疫情，很多路段其实已经封死了，有的路段干脆它就没有完全通车，没有完全坐下去。最难的那一段呢，现在只能骑马过去。所以我在网上看过别人说什么自驾，全程自驾219啊，环国路线啊，那是不可能的，也不现实。最大的问题就出在那一段，自驾大不了只能骑马或者徒步的方式可以穿过去。察隅到墨脱这一段可以称之为天险之路，每年都有塌方泥石流，而且路没有办法修。预计通车时间应该在30年以后了，这是非常遥远的事情。以后它完全通车之后呢，我会在自驾完全跑完这一段。现在呢，我所在的地方呢就是北段，从伯乐一直到喀纳斯，途经各种高原、湖泊、沙漠，还有各种各样的地形地貌。国道219绝对可以称得上，不是称得上，它完全是可以超越318的存在，因为它全程的话已经超过10000公里了。我这辆车现在才20000公里不到的路程，等于说我跑这么久的话，如果只跑一段219国道，就相当于它的一半的里程，非常的大，而且可以看到的风景人文都非常丰富。这一段时间我是打算去塔城县，也有很多不为人知的事迹，就是我们可以做更多的一些报道。这段时间呢也有人跟宏基问了一下关于自媒体的事情，而且数量还不少。
那我就随便说一下我自己个人的观点吧，因为你去找大 V 的话，他们是不会跟你说这些的。但是，如果你做自媒体，投入了很多成本，你成功了的话，那是你的实力在那里摆着。如果你没有那么幸运的话，那也仅仅是运气的问题。我做自媒体呢，今年应该是第五个年头吧，2021年，第五个年头了。像以前的话，相对来说做自媒体是非常简单的，只需要记录，像我们某旅啊，记录一些路上的生活视频，就可以获得报酬。当然那时候还挺丰富的，就随便拍一下都有一两百块钱，维持路上的生活是没有问题。但是想要赚钱的话，基本上不太可能。但是到了现在呢，因为各方面信息化都非常开明开化了嘛，以前去云南去西藏玩，别人会觉得很新奇很好玩，挺有焦点的一个事情，毕竟那里很就是给人的感觉就是比较荒凉嘛，比较人烟稀少嘛，但是去的人多了之后，人家发现也就那么一回事，所以竞争压力的变大，这是一个非常大的转折点。包括我们现在所做的呢，说那些没用的，还不如说我们现在盈利的平台收入的来源是哪里好了。收入来源主要还是国内吧，我们因为粉丝量并不算多，全网的话才100万粉丝左右，已经算很少了，做了这么多年，平均一年下来才20万的转化率，很低了。平台的话，国内的有头条啊、百度啊、企鹅啊这些比较传统的一些平台，当然哔哩哔哩那些也有，但是我现在已经把那哔哩哔哩给放弃掉了，具体原因我就不太方便跟大家交代。国外的话基本上就是 YouTuber， 他们的收益分成呢相对来说会比国内要高很多，而且受各方面的影响吧会比较少一点，可能你发的视频各方面会比较长一点的话，可能会比较受观众的欢迎嘛。但是国内的话基本上就是3-5分钟的视频，观看的人会比较多一点，上了10分钟很少能有人观看。但是海外的话就不一样，10分钟以上的视频往往会比较受欢迎。我们这两年呢一直就是基本上国内的平台跟国外的平台差不多可以打平吧。如果我们花的是国内的钱用来旅游呢，那么我们就可以把国外的钱作为一个存款存在自己的账户上面，所以国内国外其实现在都要做，如果不做的话根本是没有办法盈利的，单做国内单做国外都不行。从2018年底开始吧，基本上已经全民开始知道了自媒体的好。很多人也在讨论自媒体到底还能做几年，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跟大家说，自媒体再做个20-30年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甚至以上。因为自媒体出现了已经20-30年了，完全没有看到它衰落的迹象，甚至还在不断的发扬光大，而且未来的发展趋势呢也是偏向那边，实体经济慢慢的往下沉，自然而然那些虚拟经济像是自媒体啊、直播啊、带货啊这些慢慢就会起来，这是不可替代的一个趋势。但是呢像个人的话那就不一定了，铁打的平台流水的主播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不要把自己看得太重，然后自己想做的事情想完成的一些事情还是要尽快去完成，毕竟一个人他可以在网络里面存在的时间是非常短的。旅游自媒体的话现在已经很难在国内找到一些比较高流量的一些聚焦点了，像以前的话西藏，但是西藏的话去的人太多了，次数也太多了，没有什么太大焦点。后来呢就变成云南，变成新疆，变成内蒙，这些都是不可取代的一个趋势。但是真正引流的那一部分呢还是要自己去国外体验一下当地的生活。我跟我自己的同行也是无数次的探讨过这个问题啊。其实国内的话基本上已经到瓶颈了，对于大部分国人来说其实国内的生活已经非常透明了，现在大家更想了解的是海外的一些情况，所以现在还在海外的一些自媒体啊其实非常吃香的。如果自己又擅长英文或者擅长俄罗斯语或者擅长其他语言，去到任何个国家可以沟通可以交流的话，这是非常大的一个优势。
疫情过后，如果大家可以冒那个风险，完全可以闯一闯，这也是我最近分析到的一个点。像我们以前什么都没有的情况下，就是反正我什么都没有，大不了我就从头再来，就是抱这么一个心态的人，往往他成功的几率相对来说比较大一点。现在，说实话，大家看的很多网红也好，主播也好，特别是做旅游行业这个的网红，我是接触的非常多了，两三百万的，几十万的都有，但是大概50%左右的几率啊，他家庭里面呢都是或多或少有点缺陷的，有点缺口的，像是，像洪吉家里面也是一样的，所以这一帮人呢，像我们这一帮人呢，天生的就是比较渴望自由，所以在路上待的时间会比较长，而且呢，比较愿意去探索一些未知的事物，而且就私下跟一些做自媒体的朋友，虽然说概率不大，但是做的时间比较长的那一批啊，就是3年以上的那一批，慢慢的呢也出现了一些不太好的苗头，包括我所认识的两位吧，他们已经是去医院查了一下，身体上的问题算是比较小的问题，这些都是可以调整的，但是精神上面就是会出现一些比较大的问题，像抑郁症、焦虑症，这些都已经有人出现了。未来这一两年的话，可能出现的比例会越来越多。相信大家未来一两年之后呢，会看到这么一个趋势上来。为啥呢？就是如果做自媒体的话啊，你可能承担的压力会非常大。特别是搞笑、旅游这一块的，因为你在路上的话，你不能一直都跑，但是呢，你要去找一些素材，你要去找一些或者编排一些故事。现在拍搞笑的吧，拍搞笑的你不可能每天都有很多笑料吧？因为正常的生活里面，每个人都是平平淡淡的，但是一个人的生活里面每天都有笑料的话，他是需要很多的排练，很多的公关知识，还有很多的朋友在后面的支撑，需要一个团队去完成来运行。但是，大部分的自媒体呢，它就是个人去完成这些操作的，所以每天都会处于一个比较焦虑的一个情况下。比如说，我今天我没有完成我的工作，我没有交差，那就会一天一天的积累，精神上面的压力嘛，就会精神上面有点失落啊，有点焦虑啊，这些都是普遍存在的。就是现在可以跟大家讲的，也就是这么多了。好的也说了，坏的也说了。赚钱呢，赚钱，能发展吗？能发展，但是呢，有风险，路上的风险有，自己自身的问题也会出现比较多。好了，大家自己分析吧。喜欢我们视频，请关注我们哦，拜拜。